听好了啊，听到没有？打方向有异响，明明很好解决，但是你去修理厂，你猜他敢收你多少钱？我们打个电话问一下。哎，老板，我这个车打方向的时候有响声，你听一下啊。听到没有？这个问题你让能修吗？我能修啊。怎么修？你这个呀，得先换个发电机，换个下摆臂，你再做个自动定位。对了，那个减震器也得换，要不然方向失灵就麻烦了。多少钱？我觉得差不多3000块钱呀，绝对能给你修好。3000？对。好，行，谢谢。听到没有？明明几十块钱就能搞定，居然报价3000，太坑了。今天呢，我就来跟大家分享汽车上几种异响到底怎么解决。注意看啊，以后你的车遇到这种问题就不会被坑了。第一，过减速带时嘎吱嘎吱响，一般是这个平衡感胶套缺乏润滑，不用花钱，把这个平衡感胶套拆下来，抹点黄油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二，原地打方向嘎吱嘎吱响，30块钱换一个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三，跑高速时噪音特别大，像开飞机一样，挂上空档响声也不会变小，80块钱换一个轮胎轴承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四，掉头的时候底盘哗啦哗啦响，一般是这个外球笼有问题，100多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五，冷车启动时吱吱吱吱响，一般是这个皮带老化了，50块钱换一条皮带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六，原地打方向咯噔咯噔响，一般是方向盘下边的万向节有问题，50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怕你记不住，这里有一张表，赶紧收藏好，以后去修车啊，就再也不怕被坑了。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